国天气网讯，元旦假期北京以多云或晴天为主，气温仍然低迷寒冷，将跨年。今30日明两天气温持续在冰点以下，运行元旦当天最高气温升至1摄氏度，重回冰点以上。北京目前处于持续低温蓝色预警中，请注意防寒保暖。昨天凌晨北京最低气温再创入冬以来新低，南郊观象台气温1时40分低到了-12.9摄氏度，白天最高气温也仅有-2摄氏度，寒意刺骨。今晨6时最低气温进一步降至-13.7摄氏度，连续两天创今冬新低。北京今晨天气晴冷，今天进入元旦假期气温仍然低迷。北京市气象台预计今天早晨气温-12摄氏度到-8摄氏度，白天晴间多云北转南风2-3级，最高气温-2摄氏度，夜间晴转多云南转北风1-2级，最低气温-11摄氏度。元旦当天北京气温重回冰点以上，假期期间北京天气以多云或晴天为主，明后天气温略升，夜间最低气温升至-9摄氏度，元旦当天最高气温升至1摄氏度，重回冰点以上。随后几天逐渐回升至2比4，稍微温暖了一点，不过寒冷的天气带来冰雪活动的火热开场。据北京晨报消息，随着今天玉渊潭雪场、颐和园冰场的开幕，各大市属公园地冰雪场地全部在元旦前对市民开放。